为什么不可以用水汽来当底气呢？哦 ，OK， 这个很好的问题啊。Okay. 为什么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 Hello. 欢迎收看《嗨翁菜狗频道》。OK， 好 ，OK， 那今天我问大家，你是否还是用普通水汽来当底气呢？好，那么在还没开始内容之前，记得按赞和分享。你们的分享是我们的推动力。好，那么菜狗刚刚你有说到，就是说，为什么不可以用水汽来当底气呢？哦 ，OK， 这个很好的问题啊。因为水，普通水汽呢，这个是一个很普通的 color 的颜色气而已哈、它不是底气。因为什么呢？第一点，它没有胶性粘性，没有胶性。第二，它根本不合适啊、气。盖气这个情况 ，OK， 就所谓底气了。像一旦用上这水汽当做底气呢，你就大大的减少你本身好的品质的气会容易脱落。那么，茶狗，你今天有什么产品可以针对这个问题呢？OK， 这很好了。OK， 所以大家你看桌面上我放的这个 Nippon 5400 Watt 系列是不是？好 ，OK， 所、okay. 以、so, 这一个产品呢，就是做针对性户外跟。户内的一个 wall 的底气哦，哈，室外和室内都可以使用。对对对，是的。那么这个产品有什么、特别之处呢？哦 ，OK， 好，这个特别之处，这第一点呢是它是水性胶性超强的一个 wall 的，所以一旦你用上这个在墙壁过后呢，第一会增加气的寿命，第二你墙壁很尽量会减少了那个脱落或者是掉色的问题。掉色的问题，这一点是的。那么，这个Nippon 5400它有多少种容量呢？哦，对，好，对，目前在市场呢有两种容量，两种。OK， 一是5个L，5个L，二是20个L，20个L，是的，是的。OK，所以记得、这个Nippon 5400有5个L和20个L，是的，两种的容量选择。对对对OK， 那么蔡哥，我们要到哪里去购买这个5400呢 ？OK， 当然很容易了。OK， 所、以只要亲自上门到我们海丰各分行去购买喽。OK， 如果你有需要购买的话，对，记得到我们的海丰分店去购买哦。对对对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为止。欲知更多详情，请点击我们的 WhatsApp link。是的，那我们下一期再见。OK， 好，拜拜。